诸位安啊，我是三环名彻，真名叫王子成，我来自安徽省马鞍山市，今年24岁。我穿着汉服走过了亚洲、欧洲、非洲、美洲还有拉丁美洲的很多个国家，然后每当我穿着汉服去往这些国家的时候，我都会在他的博物馆和遗迹跟一些人介绍我的身上的传统服饰。在此过程中呢，我也认识了很多对中国服饰抱有热情的一些外国人，从他们的眼中呢，我也是了解了一些外国人对我们中国文化，包括中国的服饰文化在国外的传播，然后也有一些自己的思考。国外外国人会比较多的问题，就是问你来自哪个国家，一般就会说介绍是中国吗？或者你这件衣服有什么寓意啊？或者这什么人穿的？那比如你就会说这是明代的读书人穿的蓝衫，或者这是皇帝穿的龙袍，你都会给他们一些介绍。但如果像国内的，那很多老年人第一反应就是说啊，你这是不是唱戏的呀？这附近今天晚上有没有活动？就博物馆有没有什么？你是不是演出人员？这是他们比较常问的一个问题吧？对。冒犯啊！让韩国人，哎呀，你穿和服来逛中国的博物馆啊，就是这种的。对，就是你会被自己人、自己国家的人在海外，就尤其是我在埃及卡纳克神庙，我穿中国的衣服，然后他们会就说：“哎，你看那个韩国人在那边穿着韩服到处逛。”你就会觉得啊，就比较气愤吧。就可能自己国家的人并不知道，尤其是当你穿着汉服被认成日本人的时候，其实就是一个比较就是令人比较敏感的或者是一个气愤的点，因为他们尤其是你在南京穿汉服，他们如果认成是和服，那南京这个地方也算是我的家乡之一，你如果在南京这座城市被认为是穿日本人的衣服，那其实是非常大的冒犯了。就证明其实大部分的国民对我们自己的服饰是没有一个清晰的判断的，或者是他们没有分得清韩国、日本和中国的服饰的区别，以及包括它背后为什么如此相像，或者是他们有什么区别，都是一个我们现在就宣传做的还不够的一个东西，但是是大家都在努力做的，就民间也好呀，或者官方也好，就包括博物馆现在都会更多的在一些服饰文物相关那边做一些展牌，介绍唐代的妆容啊，唐代的头发是怎么变化的，就现在更多人会有一点就是意识我们有必要做一些这种辨识度的介绍。因为他们为什么会误认可能是一个影视剧的问题，就是因为日本的电视剧或者是韩国的影视剧，包括中国，其实在早期我们电影时代，他们都是会很注重传统服饰的复原和再现，包括一些舞蹈也好呀，但你现在其实做这种工作愿意认他是做的就越来越少了，然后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可能导致更多的人他们就开始对这种服饰界限模糊了，因为像现在韩国和日本他们依旧保持着很多非常优良的精美电视剧，能让别人非常有辨识度看到，哎，就比如大长今啊，就一看就是韩国的衣服，短的赤骨里，还有那种大的蓬蓬的裙子。但你要是中国的话，他们可能会认为那些仙服呀、大袖衫啊、是汉服那种影楼服装非常浮夸的，但其实那种不是中国自己真正的服饰。反倒像老的一些电影里面啊，像唐明皇呀，或者是杨贵妃呀这种电影，它其实展现了一些唐代的服饰，包括一些舞蹈，他们当年的美术老师们都是会认心去做的。像清代服饰做得也比较好的，其实近几年也没有那么多，像是火烧圆明园啊，还有就是垂帘听政这种电影，它其实里面的服饰是做得非常到位的复原的。对，就包括像中国现在很多人说清代服饰其实做得比较好的，什么末代皇帝是外国人拍的中国这种主题的电影，因为那里面用的是古董衣，或者也有很多指导，虽然也加入很多猎奇的，但就是说明中国在有一代时间
他们是非常注重中国也好，内部也好，外部也好，对我们的服饰都是会经过一个很系统的研究再拍摄成影视剧的。但目前其实这种情况是变少了，或者就是说我们做的有些服饰做的比较好的电视剧，它的内容做的不好，然后它也没有在海外形成一定的波澜。但是韩国呀，像日本，他们在 Netflix 也好， YouTube 也好，他们的很多影视剧做的这种翻译工作和介绍都做的挺好的，这就是感觉为什么现在很多人会认错的一个原因吧。其实我看他们看的片子也挺多的，只不过可能有的片的翻译没到位，或者是他本身的服饰就存在就是做的就不太对，所以他们也就 get 不到这个正儿八经的中国服饰什么样的。你像我有一次穿明代的服饰在英国嘛，就一个人很好奇问我哪自哪个国家，我先让他猜，他从韩国、日本一直猜到了文莱、印度，都没猜到中国这个名字。有一个瑞典老太太，然后他问我的这个衣服来自哪个国家，我就给他介绍，后来他才意识到中国跟日本不是一个国家，在他印象中这是中国是有皇帝的，但其实是他把日本天皇跟中国搞混了。就其实还是有必要做海外做一些双语的他们能接受的这种介绍的，我觉得这种科普会减少这种在国外被错认的情况。像很多这种那些佛像艺术，他们其实是日本的，但不是中国的，但就是看起来很像，这就为什么服饰也会被误认。因为在东亚历史上呢，中国算是一个非常有影响力的国家，尤其是在唐朝，它的造像技术啊，对日本都产生了很大的影响，所以你就看到不仅是造像有很大的相似，其实服饰文化也是通过这种因素，也是有很多的这种传播的。然后他们加上自己的本土化的，就成了比较有特色的服饰。比如韩国的衣服一开始是跟明朝保持一个高度的统一，就像原来朝鲜的国王是有明朝的亲王服饰待遇的，就基本是一样的。但是明代灭亡之后，包括他们王妃的衣服也好，中国没办法给他们赐了，因为清代的统治者嘛，他们就是把汉服体系给基本废除了。在这种情况下，就是朝鲜这边方面，他们就只能自己做，就开始非常大的本土化他们的男士服装和官服，就跟他们明朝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脱轨了。真的是很难三言两语概括，就是中国和韩国和日本的一些区别。但其实在比如说是和韩国，他们的金就跟咱们的不一样，包括他们的系带也不是在这边。现在像你看我中国的汉服的系带是在身侧的，他们其实在胸口这边打结，就能很明显的看出来跟中国的一个区别。包括他们的摆也没有像中国后面进化成这种双肩摆啊这种的，其实他们的摆也不一样。包括服饰的放量其实也是有一定的区别的，就这种款式，而且就是包括仪制嘛，比如中国的皇帝是可以在肩部加日月章纹配四团龙补服，但像朝鲜国王他本身就是能穿四团龙补服，也是红色是官服，但是他本身就不能加日月两章，就是属于僭越。就从仪制包括一些服饰的基本特点就能判断其实它的区别。但你要说面料有什么区别其实还挺少的，因为中国的丝绸一般都是畅销品，然后像日本啊韩国也很乐于用中国进口的丝织品来做衣服，包括现在其实很多我们的汉服也是用韩国的布料做的，因为中国的布料很多在韩国得到了非常好的保存啊，像我们延吉也有很多做韩料，说也就是中国原来的布料经过本土化，然后我们又可以买到，但是它现在已经有一层加了一层外国人帮你传承的一种叫李师求于朱也这么一个转变。我本人也是比较喜欢旅游嘛，本科就学的旅游管理，然后到后面呢就是带着汉服去这些国家旅行，我觉得也算是一个能见到各个国家的人的一个契机吧，因为你穿着汉服去那些首先去那些文化古迹拍摄啊，那是我自己的一个心愿，然后在那边你会遇到很多人对你的服饰好奇，然后询问，然后你就会可以意外的多了一些什么埃及朋友呀、墨西哥朋友，这些都很奇妙的一件事情。
然后通过他们的反馈吧，你也能知道在不同的国家大家对汉服或者是中国文化的一个宣传他们是有什么样的感觉，其实也是一个挺有意思的一个，我算是社会的尝试吧，去认识一个社会的多元社会的尝试。其实也挺习惯的，毕竟你去这种时候你去博物馆你会稍微清静，就是你想一个人仔细欣赏文物不想被人打扰的时候，因为如果你穿汉服是肯定会有很多人过来跟你聊天啊，或者是想让你介绍一下这件衣服的，对，会跟你合影的观众会特别多，尤其是在墨西哥吧，真的是把你围住当个景点一样合照的感觉，对，然后你本来以为警卫过来会帮你把人疏散一下，结果警卫过来了自己跟你合了张影，在墨西哥是之前是这样的，对，所以你穿正常衣服去博物馆你反倒有一种哎呀今天就可以听那个歌静静的欣赏博物馆文物的感觉，就看你当时是怎么个想法吧，想怎么在博物馆里面度过一天的感觉。墨西哥是很热情啊，就是墨西哥印象也热情，他们实际上也挺热情，然后可能他们就更少在热带过，一个是热，然后就是一个中国人到墨西哥的游客可能就不像到日本的韩国的那么多，就过去也不是那么方便嘛，然后他们可能就相对见中国衣服见的就更少了，尤其是稍微靠谱男装的，然后就靠谱的其实就是热情的中国游客也挺热情的，对，因为他们也是在没想到在墨西哥还能看到中国的衣服，因为边上当时路过一对母女，他刚开始那个女儿就跟妈妈讲，哎呀什么时候这个我们中国人像韩国人这么自信带着传统服饰出来，然后我跟他说啊我们就是中国人，他过来给我们一个好大的熊抱，对，还是挺有意思的。然后像埃及你本来以为这种啊阿拉伯的国家就他们可能伊斯兰信仰啊就是穆斯林，他们可能就是对这些汉服可能会有点忌讳啊，但是他们其实并没有，就是无论过头纱的呀妇女啊跟你合照，还有一些男的跟你合照都没有压力，就甚至是一些妈妈会把孩子让我们把他抱着然后跟他一块合影，就对汉服其实还是都是挺友好的。比较有礼貌的外国人他一般就会直接就先询问你，他会问你是哪个国家，他不会主观判断你是哪一个，这是他们我觉得有的做的比较好的，有的就是上来就是说跟别人就开始议论起来了，尤其是中国游客就开始跟别人议论，哎呀你看着韩国人穿着这韩服在这边晃，然后就会或者是就是比如我之前看到有个人在大都会博物馆录个视频，就看到视频里面有我跟我的同伴们明明说着中文，结果这个中国人在后面说哎，看这有一个韩国人，其实也是挺有意思的一个事。可能就是说如果我只要我还有空出去旅行啊，我还一直会带着汉服去这么一个把这个事儿一直做，不然的话可能以后上班了这种生活有仪式感的瞬间就更少了，那有很多限制，那现在做学生嘛你可以自由而然的做你喜欢的事，那可能回头上班的话也就只有在旅行的时候你穿汉服才会更那么舒服吧，可能